个20年前就有人玩了，真的。老哥，就让我演一下会怎样？你让我演完吧。蛇拳，而且是眼镜蛇近视。蛇拳，遇到眼镜蛇，你要怎么样不被它咬？怎么样？就是把眼镜拿掉。蛇拳，哦哦，螳螂拳，不是，虎啊，对，螳螂，可是我没有这种关系啊，没有，我是五根指头都要这样，我都要张开，还有三根这样子，啊，那应该是爆了，爆是三根，虎爆五根，哦，它是要分的，虎拳跟爆拳是要分的，爆是三根，对，是五根。老虎舞姿有没有？哇！哇！天哪，这么的舞好美！哇！厉害厉害厉害！谢谢奶哥。这样子来的，解释的好，解释。哎呀，老虎舞姿爆三次！老虎舞姿爆三次，豹子爆是三只啊！这什么？哇！哎呦哇哇哇！你看看，哇！西施蛇，崩西请。西施蛇是一种海产啊，因为它有卖槟榔的前科啊。哇塞，难怪你婚姻那么幸福。哎呀，哇，蛇都灵活啊。你有感觉？啊，我不是有感觉，我觉得你老公有感觉。厉害，蛇拳。好，抓到。一个。可以回去了，可以回去了。对，我还有李树全还没演，被抓到，还有梗没有玩到哎，就被抓到了，怎么安排的？好了，别去，别去，回来了，回来了。李树全演一下，李树全演一下，有一起声音。他是啊，这样子啊，对，声音。如果就在忘记，现在我们再抓到两个就可以了，两个，好不好？加油，这两个就平手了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准备了啊，来喽，一样不一样的 round two， 准备 ready。把你看不懂，这是鹤，哎呦，抽筋拳就是爆，爆是这样，真的是爆是这样，爆，车子的标志啊，爆，这什么？这什么？兔马，会动的鹤，会动的鹤，鹤的漂亮，鹤，你让自己讲啦，下面啊，猴子，猴拳呢？阿伯利用，哇，好猴哦！哦，不然我不能搞笑啊！你不能搞笑，我包你，没有包，我好像歌手呢。老师嘞，好，恭喜 ，pass。好了，七题。他们可以赢，抓到一个啊！赢！好，金主，恭喜陈六获胜。
里可怕？这个单元真是我死穴。你的死你怎么这样讲呢？我跟你讲，天才金曲奖才是你的死穴。从事那个还好，最起码可以瞎掰。你这要画的想瞎画都不行，所以叫睁眼说瞎话呀。所以说想瞎画都不行啊。来，让我们陈队先恭喜我。陈哥派出来的是小勋，有张文琪就放心了。但是可怕了，看到没有？小钟有灵异体质的小钟，灵异体质。Magic 视觉的冲击。你不要乱讲，那视觉冲击。好了，来，另外三位把眼罩戴起来，来给小勋抽。好，冲你，冲你的锤好，哎呀，哎呀，天哪！哇塞，太厉害了！哎呦，太简单了！哎，太简单了啦！讲真的，这个基本上跟武侠剧有关系。武侠剧，可以了，不能再讲，很明显，很明显的，很明显，不要再讲，不能再讲，太明显，太明显，你是其中的招，对小钟这么好，哎，这个基本上我跟你讲，真的武侠片了，好不好？太明显，好不好？来，准备30秒，计时开始。好，哎呦，天哪，这已经画到 key point 了啦，好快哦，哇，有，哎，像啊，哇，一看就知道是什么，弯道弯道，哇塞，哇，赵军赵军，哇，九中，这个基本上啊，我们讲在《三国演义》有发生过，哦，对不对？对，刘关张，啊，桃园三结义，他什么东西？怎么？四个东西，而且是。太棒了，这个在《甄嬛传》里面也看得到。看完他的话，我忘了题目是什么。那是你记性不好，这一看就马上知道，这也很清楚的啦。来，张文琪，把眼罩拿下来。很好猜哎，看到没有？好 ，OK， 看20秒开始。快哦，厉害吧？这是什么？不要讲话，看就好，不要张嘴。不要讲话，不能讨论。T V B， 哎，快讲话！快讲话！什么东西啊？没有看，没有看。5、4、3、2、1。哦，好难。来，快点！聊一下。哎，不行的。我刚刚有讲到什么？李安的电影。对，过关斩将。哎，不要讲话。不要讲话。听我讲就好了。听你讲。好。不要互动。桃园三结义是谁？桃园三结义是张三丰。好快点吧！你要白中张三丰。一锅。桃园三结义。桃园三结义是张三丰。高三丰。张飞啊。张飞还有谁？张飞啊。张飞啊。吴宗宪嘛。飞哥。吴光嘛。在桃园的艺人有谁嘛？桃园吗？哦，居中和啦，对，桃园三结义嘛。哦，你好笨啊！我真的不知道他们住哪里，不知道住哪边啊？最新版本吗？对，好，来准备30秒。啊，完蛋！聊那么久都忘光了。天哪！来了，哎呦，他记性真好。哦，真的厉害耶！哇，真的厉害。等一下，哎呦，好强！有，好强啊！我是听不要讲话，其实他的画画的能力还不错，有天分，而且记性好。来，曾先生，来看20秒。哎呦，来准备计时。陈哥最厉害了，他一看就知道了。不是，真的是如法炮制啊！真的，真的，他真的是他画的很像，很像哦，很像四个字吗？对，不要讲话。5、4、3、2，很简单。好，来，各位，是这样画的吗？30秒，准备计时。哎呀！
整整哥最有想象力，反应他画画是画的不错的，对，真的真的。以前理解能力很好，好像好快，你看，对对对，思路太聪明，对对。哇塞！哎呦，怎么这么像啊？哎呦，我的妈呀！造化造化就对了。哎呦，一字不差哎。是啊，好厉害，他们今天好强哦。后面是什么？强啊！五、四、三。已经了，已经90%像了。什么 ？Copy 算 copy 吗？来来来，真的，对，你们听过 Copy Brand？ Copy Brand， Copy Brand， 哎呦，来哦，这什么东？什么什么东西？哎，慢慢聊嘛。TV 哦 ，TV 是电视的意思吗？哇塞，好厉害哦！而且它说文解字，对对对，好厉害。而且它有棋子嘛？哎哎。《三国演义》啊，看一下，这个是一个人在那边这样做瑜伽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看得出来哎，好厉害！是不是一个人在做瑜伽？你觉得是人还是虫？一个虫在做瑜伽。V O 是什么 ？V O 这是两面旗子，是不是？啊，好厉害！旗开得胜。旗开得胜！他们今天火力好强啊！哇塞，这是你通灵的你，不是你看到他看到两面旗子，然后这旗被打开了嘛？对，旗开得胜怎么来的？得胜在哪里？这只虫叫得胜，这一只虫得了肾脏病，得了肾脏病，快出来！我知道，这个像不像肾脏？旗开得到这个肾。这个肾脏在这里吗？肾脏旗子被打开嘛？请问肝在哪里？啊，旗开得胜，没有肝啊，干嘛？肾在是旗肝得胜。你要讲胆在哪里？肝跟胆是在一块，肝胆相照。对，好吧。哎，旗开得胜，没有其他答案的。旗开得胜。哇，你是强的肝病哦。哎，你先看第一个好了，好不好？看第一个啦，现在看画，张文杰乱画，来先看第一个，来不要讲，不要讲，不要讲话，可以看出来，这个人把这个东西砍掉，是不是？嗯，很清楚啊，砍了 TVVO， 这是英文字吗？对，阿伯，你说的，阿伯哎，哦，看懂了啦，砍了 TVVO， 哦，我看懂了啦。张文琪差太多了，把 TVVO 砍掉，我忘记了，对不对？哪一个字是两个 V？ 哪个字是英文两个？两个英文字是两个 V 啊？没有了。那如果这两个 V 连在一起呢？两个 V 连在一起啊？对 ，TWO 是什么 ？TWO 是什么字 ？TWO。错啦！哈哈哈哈哈哈 ！TVVO。他想说 TWO 姐妹会，砍 TWO， 还让张文琪教他把二砍掉，对不对？对，把二砍掉，一刀把二砍掉，对不对？那就出来啦，什么？一刀两断吧，对吧？哦，张文琪画成这样猜不出来的啦，好可惜哦。好，烂透。现在来动手教画。这才叫胜利方程式，胜利。我们叫王彩华叫胜利。我告诉你，其实简单的我都 OK。关公叫什么名字？关公达拉梅拉。啊，彤彤，请戴眼罩。来，可芳，哎，伺候他一下。哎，可芳，帮我解签一下。简单一点。会讲话哦。简单吗？真的。简单。这个。这整个不输一刀两断，我讲话真的凭良心哎，凭良心，我有没有凭良心？真的，哦，我跟你讲，我听说才凭良心，三长两短，完了，不要知道，怎么样了？三秒预备，睁眼说瞎话，预备，开始。派他当第一棒，跟派张文琪一样的动，毁了，毁了，毁了，目前一点端倪都没有。完了，
会被打死，我跟你讲。好，有，这毁了啦！你这个都要画的够像才看得出来。而且这什么东西，我真的看不出来。对啊，这干嘛？他这就是画那画那个主要重点部位的一些不同的特色嘛。哦，对不对？可他特色画不出来就毁，被毁掉了。毁掉了，你而且你又加了我，你来看一下张文琪他哥哥画了什么，来从那边过来。张文琪他哥哥完了吗？他们怎么不一组就好了？干嘛？二十秒，请看计时开始，不能讨论。什么？很明显啊，明显，很明显，明显，明显，这太难了。我们的总统就是明显的，嗯，知道吧？他是明显。这是什么东？这是什么东西？不能问，不能问，他就是个人嘛。对，对啊。人他就是各玩几拍，啊，什么？来，不知道就造化了，没办法，造化了啦。哎，请注意一件事情，他的话他遭到我不想去干扰你，知道吗？本来想跟你找你聊聊天的，来直接画就好。从何下手？真的，真的造化，造化。三十秒准备，下手，计时开始。这没办法害他，害他都不好意思。不用害他了，也不用干扰他了啦，真的啦，真的啦，从哎呦好像有一点拉开，他真的很明显哦，拉有拉的漂亮，哎有哦有，有他画的比较漂亮，他画的比较漂亮，哎，天哪，六五，厉害厉害，三二一，这才叫 copy machine， 厉害。对，画了一个自己完全不知道是什么的。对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画了一脸茫然的样子？来，再看一下。什么？三十秒开始，简单吧？请相信你看到的，就这么简单。哦，被人围殴。哎呀，因为他已经修饰过了，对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，在李安的电影也看过。哦，真的，算主角了，主角。算主角，他主角，什么东西啊？哦，他简单到你不敢相信，他就这样。这是从阿边那边传过来的，来，三十秒准备，计时开始。帮你写英文，有英文哦。英文哦。不要了。英文哦。Hello。为什么拍你最后一半？你可以告诉我吗？为什么？这个时候耳根子硬一点。完了完了。来哥在画什么？哇，厉害！天哪！待会要登场的就是荒腔走板的天才金曲奖。这是给我诚恳，不如给我一个人望。爱我的请举手，爱我的请点点头。没错，还有王彩华接近完美的金曲演唱，真的是太厉害啦！有情也罢，无爱更为洒。天才冲冲有奖征答来喽！记下每集四个数字天才密码，就像天才冲冲脸书粉丝团留下答案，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哦。